同学们好，欢迎又来到了我们这一期的影片哈。这一期的影片呢，我们将完成不过 activity Unit 3来，各位同学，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Sebut dan padankan 很容易，这边有照片，然后这边有它的意思，我们就是要把这些连起来咯，非常简单。Bersama sama keluarga 跟家人一起很容易。Memelo nenek 这边的 memelo 的意思老师已经把你们写在这里了。memelo 的意思就是拥抱拥抱OK， 然后第三个 bercuti di Melaka， bercuti 就是度假很简单之前的影片有讲到了的最后一个呢 bermain catur， 下棋玩棋所以很简单，对不对？来，我们一起完成它吧。Bersama sama keluarga 这边有哪一个是一样的跟家人一起的第一张图片也是，第二张图片也是下面这两张就不是了，对不对第一张，可是第一张有一个场景的，这个场景是在马六甲，所以肯定不是啦。所以的话，答案就是第二个这样子。OK， 第二个 memeluk nenek 拥抱奶奶各位同学有看到吗？有哪一张图片是拥抱奶奶的？所以非常简单也非常简单，也不需要老师去说我们看就知道了，是最后一张OK， 然后呢，第三 bercuti di Melaka 马六甲就是这个地方他们去度假。所以呢，答案也是很明显，就是第一张图片。然后第四个呢，bermain catur 就是下棋所以很简单，答案就是这个啦。所以这个就是它的答案啦，各位同学记得完成它哦。好了，接下来我们再看看下面。Lengkapkan ayat kemudian baca 各位同学这个你们自己写老师就写在这里Hari ini hari lahir 什么 Ibu menghadiahi saya sebuah buku cerita menghadiahi 的意思呢就是送送礼物的送sebuah buku cerita 送我一本故事书送我看到吗 saya 所以今天是谁的生日Hari ini hari lahir 谁我叫 saya 所以他的答案就是 saya 非常简单所以他的答案就是 saya 非常简单OK， 第二题 Datuk membawa saya dan adik ke taman semua berjalan kaki ke sana 这边有 Datuk 跟 saya 两个人，所以就是叫我们我们马来文叫做Kami 所以很简单Kami OK 第三题 Di manakah semua sekeluarga bercuti 我们来看看 Di manakah semua sekeluarga bercuti 这个是你问人家对吗？问你去那里度假对吗？你跟你的家人去那里度假，所以呢 Di manakah 你 Kamu 看到吗？Kamu OK， 后面有一个 MU 给你了，所以肯定是 Kamu 对吗第四 Bilakah 什么 akan datang ke rumah saya 也是你，为什么呢？问号吗？肯定是问你了的吗？没有理由问我自己的吗？对不对另外一个 Kamu 的意思叫什么有一个 W 一个 K 的 Awak Bilakah awak akan datang ke rumah saya 你问你的朋友你几时要来我的家对吗接下来我们再看最后一面baca dan lengkapkan ayat 读了回答问题了，很简单 OK， keluarga Guan Hong berpindah ke rumah baharu berpindah 的意思就是搬家搬新家 OK， Pak Cik dan Mak Cik Guan Hong datang ke rumah baharu mereka 就是这个他的伯父和伯母来到了他们的新家我们来看看Ibu Guan Hong mengadakan jamuan untuk saudara Mara
就是有做一个聚餐，你来人家的家，对不对？主人一定会准备聚餐，观众也是不例外。他是家里的主人，所以他也会准备食物招待人家，对吗？好，我们来看，Nenek Guanhong menyediakan berbagai masakan yang enak。menyediakan 就是准备，准备什么好吃的，对不对？masakan yang enak 就是好吃的佳肴啊，桌子上面这些食物，好吃的食物，各种各样，对吗？最后一个，mereka makan sambil berbual-bual。Suasana di rumah sangat meriah 啊，他们一面吃一面 berbual-bual 就是聊天，所以那个气氛很热闹，非常开心，每个人，对不对啊？来，我们来看看下面 jamuan diadakan untuk 啊，这个东西，这个宴会啊，他们做一个小小的宴会，他们搬新家 open house 对吗？所以他们是做给谁的？看到吗？ mengadakan jamuan untuk 啊 saudara Mara 他的亲戚。所以很简单，他的答案就是少达拉马拉，他的亲戚哈。OK， 然后呢，接下来，nenek guanhong menghidangkan， 他的奶奶准备什么东西啊？端上什么东西 ？menghidangkan 就是端上食物对吗？有很多食物对不对？所以各种各样的食物 ，berbagai masakan yang enak 也是很简单。OK， 第三题，最后一题了，来 ，suasana di rumah baharu Guanhong 很热闹，看到吗？这一个就是答案了啦，所以我们只要写 sangat meriah， 完了咯，就是这样简单，对不对？所以呢，我们已经完成了 unit 3，所以呢，下一个影片呢，我们将会进行的一个课堂哈，所以呢，我们的影片就到这里，我们下一个影片见哦，谢谢各位。